现在10几天了，我已经讲了10几场，最远的是到那个基隆的长庚医院，长庚医院那个年轻医师啊，跟年轻的护士很多，他们主办单位特别跟我要求，他说：“曹牧师啊，你这次来我们办50周的参会啊，你不要讲太多道理。” 你就直接告诉他们，关心他们这些年轻的医生跟年轻的护士啊。现在农历7月份开鬼门啊，免哪这物件贵啊？伊讲迄疫情嘛拢足惊贵啊，那护士嘛足惊贵啊。伊讲你来甲伊讲哦，7月时开鬼门，免那边惊贵啊就好啊。就跟他最好跟他讲这个。那今天一样的，我是要跟各位讲，我们基督教的信仰跟佛教、跟道教、跟基督教到底有什么不一样？所以佛教、道教、基督教都承认眼睛看不到的灵界、灵界有神。 也有鬼，也有灵魂。然后你要去想，这三个关系，神跟鬼跟灵魂，跟你跟我什么关系？你了解呀，你就唔惊鬼啊。那真正会怕鬼是哪一些人？是真正也不惊鬼，是什么人？你惊鬼？我跟你讲，无神论的人最怕鬼。佛教、道教一些人在拜拜，唔知你拜啥啦，就惊鬼。那我们基督教就不怕了。我们基督教因为我们知道是我们灵魂的天父，那灵魂阿爸，知影鬼是阿爸去管的。 所以呢，鬼呢看到鬼，我们都不把八里面鬼的招那喷给你。那个圣经有写，等一下我带你们看圣经哈。所以我们现在请各位先给各位一个逻辑的观念，等一下我们会听得比较主题，我会感谢上帝啊。现在全世界70几亿的人口，3个里面有2个不是基督徒，有1个包括天主教的，有3个里面有1个是基督徒。所以全世界的人，你在路上走，你给老你讲。 你是不是基督徒？你是不是基督徒？我们眼睛看不到，但是神跟鬼看得到。神跟鬼看哦，神看到你啊，你有受洗了，特别保护你，不要让你跌倒，刚好保护你。鬼看到你的时候啊，这个人有受洗，不要靠近他，像他绕跑，靠别卡到一边，鬼不敢靠近你。那你这个印记，我们基督徒有受洗这个印记，等一下我带你们看圣经哈，就是我们在路上走，我们受洗的人就有领受这个印记。 所以你们这8月24号有10个人要受洗了，我们教会也有人要受洗，同一天，我就要鼓励人家受洗。就是小孩子 baby 刚生出来的时候，满月第1次到教会来，我就鼓励他婴儿受洗。他那短后有起啊，因为他的灵魂有接受印记了。然后你在什么年龄层当中，你什么时候来受洗，领受这个印记？尤其我现在很喜欢关怀这个临终关怀，我看过很多个案。 你在受洗，在医院的加护病房帮他受洗之后，他过世的时候，我们在瞻仰仪容的时候，那个脸都非常慈祥，都没有紧张，没有烦恼。那灵魂都做记号啊，有领受圣灵的印记。他就是耶稣就会把他带到天国去了，因为耶稣在圣经里面告诉我们说，天上有很多灵魂的住处，他准备要带我们去，而他带我们去不是随便的人，佛教、道教没有受洗的，基督耶稣不会带他去了，耶稣只是带领。约翰福音第14章第6节讲的。 我这个道路就是真理，就是生命。不走这一条路的人，没有一个人 ，nobody， 没有一个人可以到天父那里去。所以，那唯一把那个受洗的人，有领受圣灵印记的人，当你过世的时候，把你的灵魂带到乐园去。然后天上的乐园有多漂亮呢？等一下我会讲一个个案给各位听啊。所以，我想要开始进入主题之前，这个逻辑让你们知道，大家来听会比较清楚一点啊。那我现在读这段圣经啊，我们现在读这段圣经。 这段圣经是记载在哪里呢？我先跟各位一个概念，练得比较清楚一点。这段记载是在路加福音，是耶稣活着的时候，看到有一个有钱人跟一个乞丐，他们在平常的生活。结果这个有钱人死了以后到地狱去，这个乞丐死了以后到天国去，在亚伯拉罕祖灵祖先的怀抱里。然后那个灵魂跟灵魂，他可以看得到啊，我死去，我伫地下，我死去啊，阮到门口的乞食，那去伫那天国，伫那个祖先的怀抱里面。 那灵魂跟灵魂会对话，那灵魂跟灵魂对话，基本上我们的眼睛是看不到的。那当时因为耶稣还活着，耶稣是神也是人，耶稣看到这一幕，伊讲啊，你看，歹人死去地下，好人死去天国，所以你看因遐出艰苦，然后呢，然后就那个去地狱的人呢，就跟我去问到5个兄弟姐妹还没有死的5个兄弟姐妹都不信耶稣啊，请你去跟他传福音。那个亚伯拉罕祖先讲袂有啊，在先叫你信就不信，就死去袂有啊。 那这个是灵魂跟灵魂的对话，表示说我们灵魂跟灵魂会对话，但是我们眼睛应该看不到，因为耶稣当时是人，所以耶稣快。然后耶稣看到这一幕啊，就跟路加医生讲，赶快把它记下来，写成这个圣经。所以你从圣经很多地方你慢慢去看，从旧约里面都有哦，人跟灵魂的对话，人跟神的对话，神跟鬼的对话，神跟灵魂的对话，这些都有。
所以证明说这个灵界的真的是有神，也有鬼，也有灵魂，这个是一个逻辑让你们知道。那这一段我们看看他们的这个圣经怎么记载，我们再来研究这个宗教的比较会比较清楚一点啊。我们来一起来练，来，对，起来。因为他虽然是乞丐，但是他不偷不抢，他信耶稣，他相信上帝，所以伊拢伫好个人当中靠咧分的啦。但是伊死以后呢，他被天使带到亚伯兰，亚伯兰是他的祖先，嘛是咱的祖先哈，他去祖先的怀里。然后后来这个有钱人也死了，那他跑到埋葬以后跑到哪里？到地狱去了，哪里来？他在阴间受痛苦，举目远远地望见亚伯拉罕，又望见拉撒路在他怀里。那个有钱人啊。活着的时候都花天酒地的，就刚刚我们做歹代志哈，这细节要去理解哈，在阴间里面，阴间里面非常痛苦了，就修就做完哦。然后他看到那个乞丐呢，跑到那个亚伯拉罕的祖先的怀抱里面，他就觉得啊，很可惜，为什么我这么有钱，我要到地狱来？那个乞丐为什么跑到天堂去？那这个是让你们知道这个问题啊。再来。就他们说，我主亚伯拉罕啊，可以我吧，打拉撒路来，用指头尖挑血。这个有钱人呢，在地狱里面非常口渴，就嘴大哈，所以叫这个亚伯拉罕啊，讲请那个乞丐拿一点那个水给他喝一个解渴，他非常痛苦啊，非常痛苦。那接下来，亚伯拉罕说：“你在地上圣天下过，拉撒路也受过苦，你他在这个大卫，你到受苦。”有钱人死了以后，在那边很痛苦，他膝盖在得到安慰，到天国去嘛，还在。但这样，一切在你我之间有深渊协议，一切要从这边过到那边也是不能的，要从那边过到这边也是不能的。天国跟地狱不能相通的哈，这是两边的地方。来，再来。再说，我说了，即使这样，你看他。这个有钱人好个人就讲，安尼无法度，无安尼啦，像你甲阮兜活的人去传福音嘛，对不对？就跟我活着人传福音嘛，来看看。因为我还有5个弟兄，他可以对他们做见证，免得他们也来到这痛苦的地方。他要回去跟活的人讲哦，你要做啊好啦，做人做啊好，我们做歹代志哦，我把你死来再做艰苦的吼，他回去传福音哦。结果呢，祖先亚伯拉罕怎么讲呢？他说。意思是讲，活着的时候跟你们传福音，你们都不听啊。现在有圣经，你们可以自己看。我叫我传福音给我啊，是这样子哈。然后再来。耶稣当时是从死里复活的，跟我们传福音传到现在2000多年了。我们现在全世界才只有1/3的人信主，所以上帝给我们都是一个自由意志，他不会勉强我们的。所以一定要自己要自己去了解、关心自己，早一点来信主。好的，再来。这个是什么意思呢？你如果不看圣经，你如果不相信，就是有一个死里复活的人，他也不听劝。就是死了复活再跟他讲，他也讲不听哈。那这个我来讲一个个案给各位听哈。这个是谁？你知道吗？王阳昭，这个王永庆的太太哈。我为什么举这个例子呢？应该讲那个灵界的问题哈。那我在2011年4月7号，我就参加了告别式。感谢上帝拣选我成为基督徒哈。本来是佛光山星云法师的，本来是佛教的。我今天如果没有来受洗的话，没有成为基督徒，我跟他们这些女儿啊，王雪、王桂玲、王雪玲，他们我也不认识。
那因为我后来他们常常邀请我到他们公司的这个公司的团契去讲道，就跟他们认识。所以王永庆先生这个过世的时候，跟王永嘉女士过世的时候，他的告别式、他的安息礼拜，我都两场我都有去参加。就是王永庆先生的时候呢，我坐在前面第7排，那前面的第1排就坐3个总统坐在那边。那个时候陈水扁总统还没有被抓去关，那个时候有这个陈水扁总统、李登辉总统、马英九总统3个都坐在前面。然后整个告别式2个礼拜没有一个人先离席的。那我为什么讲这一段呢？因为台湾的民间信仰都觉得人死了以后，你的灵魂要到天国去。台湾的民间习惯就是爱请那个出家师傅来诵经，不然来做塞公锵锵锵，不然爱修做给金爪，让这个亡者的灵魂可以到天国去。那你王永庆他们这个家族的话，他过世的话，你要请1万个出家师傅来诵经也没有问题，你要请烧再多的金子也没有问题，但他们2个都没有，我都在现场看。表示他们的后代子孙都是基督徒，包括王永庆也这个是教会做过礼拜，王永嘉他们都是基督徒，他们都很清楚，那个灵魂死了以后，他们到天国去。尤其是他为什么把他的主题叫做美的无比，这个部分我来讲他这个王雪红当场讲的见证给你们听啊。那天我在参加告别式，他们好几个他们有大房、2房、3房这些儿女都到台上追思他们爸爸妈妈，每一个人讲他的感受这样子。然后那个王雪红女士呢，就上去讲见证，说我妈妈在过世前1个礼拜忽然跟我讲，她说雪红啊，我这一次真的要到天国去了。然后问了为什么？我说我的灵魂有到天国去，看得很漂亮，就像圣经讲的是黄金的道路这个碧玉的这个玉的墙壁，我看得非常漂亮，非常喜欢。好，那个好像是耶稣带我去看的，然后他要回来之后跟王雪红讲，王雪红这次大概跑不了，大概真的耶稣要带我妈妈去了。那他中间讲了一段插曲，他说当王永庆过世的时候，他们2个相距差不多差2年的时间王永庆先过世2年。王永庆先生过世的时候呢，他女儿呢，他妈妈在上面跟王雪红讲，雪红啊，我常常梦到你爸爸呢，他好像很想要来带我去的样子这样的然后那个王雪红每次跟他开玩笑，爸爸在世对你好歹你莫该去你来当耶稣我带你比较该去然后说他就说王永庆的灵魂要来带他去，不要跟他去。一定要耶稣来带他去，再跟他去，他的意思是这样子。然后他过世前的1个礼拜呢，他真的是灵魂真的是到天国去看了一圈回来，然后跟王雪红女士讲，这次我真的要到天国去了，她真的很漂亮。那王雪红女士就问他，到底是多水啊？你说他的水干没对讲啊呀？所以我们在启示里面就有这一句话，就是美的无比，跟他把他的主题叫做美的无比。那我讲这个就是民间宗教跟这个对死的人的一个处理方式不一样。那我们基督教的处理仪式呢？我现在当牧师这几年，我办了很多，像我在7月6号的时候才帮一个日本人受洗，然后后来就安息，受洗完10几天就安息。那他们日本的家属都从日本来参加那个安息礼拜，但看我们基督教的安息礼拜，他们日本人觉得很好，还录影拍了很多这个 DVD 回去日本要去看，因为他们家属都不是基督徒。所以这一步呢，我们民间宗教现在在台湾呢，不但是喜欢用基督教的仪式来办结婚典礼，现在也喜欢用基督教的仪式来办安息礼拜。现在有很多不是基督徒的人找那个葬仪社来办安息礼拜，找不到牧师来找我，我说没问题，你不是基督徒，我也会帮你做安息礼拜。所以这一部分就是民间宗教比较不一样的地方，那我今天会分了几个部分来跟各位讲就是台湾人工信长那种感官，其实不一样当你发生困难的时候，困难一样。但你解决的方式不一样，你用佛教、道教、基督教解决方式不一样，你花的时间不一样，你花的钱不一样，你花的结果不一样，这是一个基本的概念所以我分了3个部分跟各位讲。一般来讲，佛教、道教、基督教拜的对象不一样，拜无同款这个道教的是你拜妈祖，佛教你拜佛祖，咱基督教你拜耶稣基督这拜对象不一样。那拜的对象不一样，你要去拜托一个人做事，你要拜托一个立法委员，拜托一个县议员、市议员，你要知道有够烂无。你要知道背不让，你要知道他的出身背景你要去找工作，你也要把你的履历表写清楚那你人家拜，人家拜妈祖、拜佛祖、拜耶稣，你要很清楚他们3个的background，他们的生活背景。所以我介绍这3个你拜的对象不一样，你就知道说你要拜哪一个才对基本上这3个人，妈祖、佛祖、耶稣，都来世界上当过人。那我从道教的时候，我在研究那个妈祖传。妈祖传你要到那个书局去买那个妈祖。然后到我佛教的时候，我要去读佛经然后到我基督教的时候我读圣经。所以这3个人的出生背景，你们都不用去看，我看过了，跟你们讲结论就好这3个人最年轻的是妈祖。
妈祖离现在差不多1071年前，在中国福建莆田湄洲那边出生的。那个俩姨头爱，妈祖的这个家里是俩姨头爱渔村的村民，所以他是住在福建莆田湄洲那边出生的。所以咱台湾人讲拜妈祖，咧拜梅州妈祖，那妈祖的俗名叫做林默娘。所以你把你拜妈祖，跟拜圣你们祖先呐。哦，但你们要知道说，妈祖的家里是在渔村的村民，那你这样可以去想，妈祖还没有死的时候，他没有妈祖可以拜，他要拜哪一个神？他一定要求平安嘛。你们可以看，妈祖还没有死，要拜哪一个神？所以我以前跟那个乡下人传福音，就是跟爸爸传福音，我爸爸讲，啊妈祖哪那个死，我知啊，你可能拜天啊，拜天啊。哦，那知道啊，妈祖要求平安拜天。这么这3个人年纪最大的呢是释迦牟尼佛佛咒，佛咒是差不多2600多年前呢，在印度出生的。他爸爸在当国王，他是第3个儿子，所以他家里环境很好，所以他都不用上班，所以他每天在研究人生的生老病死苦。所以他从30岁开始讲道理，讲到80岁，讲了50年。那他的徒弟呢，就把它写下来，变成现在的佛经佛经。所以现在佛经里面是3藏12部经，佛经归处坚定的，他都是问。以前我们在佛教里面就佛经很多，不知道读哪一本，不像我们现在基督徒只读这本圣经就好。哦，那你就知道说好，我们所常常拜的妈祖引导你俩姨都爱，然后那个佛咒引导他家是当国王的，然后佛祖是2600多年前的这个背景。那一样的，佛咒在西元前佛祖活的时候，他要求平安，佛咒要给西佛，佛咒哪拜？会拜多点西。一样啊，我们台湾人、中国人都说啊，可能嘛拜天嘛，可能拜天嘛。我现在推论有一个神让你们知道哈，可能拜天，所以妈咒、佛咒啊，妈咒引导你俩姨偷害，佛咒引导你做国王啊。他们小时候还没有死的时候，都拜天啊，这样子，这是我们知道他们的出生背景。再来说耶稣，那个时候我记得我跟我爸爸传福音的时候，我爸爸你刚才耶稣出现，耶稣还没有升天的时候，耶稣还没死的时候，耶稣那边拜多几年，要求平安，拜多几年死。我爸爸说啊，耶稣我不认识的，然后大部分都说耶稣不认识哈。那我就跟我爸爸讲，爸爸，我告诉你，以前我不认识耶稣，现在我受洗了，我知道，我认真读圣经都很清楚哈。耶稣是道成肉身降生的。耶稣他爸爸跟妈妈订婚的时候还没有同房，他耶稣的妈妈就怀孕了。当时他的爸爸也很怀疑，我们还要同房，我太太怎么会怀孕？结果上帝神就派个天使跟他爸爸讲，你这个儿子啊是神来降生的，来投胎在你太太的肚子里面，你要把他生下来，以后把他叫做耶稣哦。所以你就证明说，耶稣是没有生父，只有养父，这个很重要的观念哦。耶稣无生，别跟他养父娘。但是妈祖跟佛祖都是爸爸妈妈结婚生出来的。妈祖跟佛祖跟你跟我一样，跟我们的祖先一样，一般人爸爸妈妈结婚生的，所以他们有生父有养父，但是耶稣只有养父没有生父，这个很清楚啊。所以耶稣神变成人的样子来，最主要的责任是要告诉我们当时的2014年前，他告诉当时的人说，真的有上帝了，真的有神了，你莫踢地了。他的主要任务是这样的。所以当他要回到天家的时候，他跟我们讲，圣经有写，他说天上很多你们的住处，我准备好又会带你们去。然后他说，他要回到上帝的右边，坐在上帝的右边听我们祷告。你们有什么事情，然后跟上帝、跟耶稣祷告，奉耶稣的名祷告，阿们。叫你们说，你两个基督要过耶稣名叫好的，对吧？他是这样讲。所以我为什么要奉耶稣的名祷告，阿们？就是耶稣自己讲的。所以耶稣要升天之后呢，耶稣从小生下来碰到事情都要跟上帝祷告。然后妈祖、佛祖从小都拜天，那这个天跟上帝就是无形的力量，就是神。那这样推论的话，台湾大部分都会习惯，因为不高都高，人讲三国鬼痛，到被鬼都是痛，不是痛。那这个就是这个神的定位。然后这个神的对位呢，我们就知道说，哎，那拜个拜嘛，拜耶稣所拜的那个祷告的那个神，妈祖、佛祖所拜的那个天，就合称为一个神，就是无形的力量，就是神。那个神跟你跟我什么关系呢？就要开始推论这个神跟你跟我的关系啊，所以我们拜的对象不一样。那这几个圣经节是讲耶稣的出生嘛，这个都不用再讲了啊。